家好，我是旅游购小小店长。你是不是快出国了，才发现行李箱太旧不够装，旅行收纳和洗漱小物也还没准备好？来旅游购就对了，我们线上实体门市都有，行李箱和旅游用品都能一站上买齐。这里有今年流行功能齐全的款式行李箱、登机箱、托运箱，收纳用品都能一次准备。如果家里的行李箱轮子坏掉、手把断掉或密码锁打不开，我们也可以帮你处理。该修该换还是还能继续用，先判断再决定。出国前找旅游购，小小店长帮你顾好好。